大家好，欢迎来到公子视频节目，我是公子沈。两条新闻，我觉得可以跟大家聊两句啊。一个就是在以色列的很多中国的留学生啊，中国的侨民，他们在网上抱怨中国根本就不顾他们的死活，韩国的飞机来接韩国人了，甚至还把日本人带走了啊，因为日韩友好。然后印度的飞机把印度人都带走了，结果拍了2部战狼影片的中国居然没有任何动静。我们看，在2023年。在以留学生总群有275人的这么一个大群里边，很多学生都在抱怨说，到底中国有没有撤侨的计划？结果他们还遭到领事馆人员的这个所谓警告啊，说警告一次，不许在本群发布无关消息。然后有人就讲了说，不知道我们驻以色列大使是否出面谴责哈马斯，以及如何支持以色列。我觉得我们政府对以色列态度会影响我们在以色列中国人最后的安全。还有人说，有本事警告哈马斯去啊，说连印度都比我们先飞走了，请你上上级反映。现在大家人身安全没有保障，大使馆也没给我们透露任何信息，实在是让我们没有安全感。甚至还有人抛出金句，出了国才知道战狼是最大的谎言。官方的这个说法说我们全力协助，然后学生反映说，你全力提供协助具体指的是啥内容啊，并没有感受到。当然这里面也不乏小粉红，有人发了一个影片，是在以中国留学生讲述耶路撒冷的现状，说大使馆一直在安抚我们，回祖国的航班还在坚持运行。但是这个人后来被发现，他根本就不在以色列，而是在北京。他其实早就已经回到中国了，但他假装自己还在以色列，然后拍了这个影片，然后说自己是在以色列的防空洞里边。结果有人就留言说，你给我拍点防空洞的视频好不好啊？横竖都拍。然后结果说我不在啊，我在实习，在北京实习。别人就问他，那你怎么说自己是在以色列的防空洞里边？他回答说，我是以色列博主嘛，这么大的事儿必须拍。你看他光明正大的为了流量去作假，去欺骗观众，甚至说什么自己是安全的，大使馆对他们照顾有加啊。但是真正的在以色列的那些留学生就被他强行代表了。所以这种事情发生了，你觉得很奇怪吗？反正我觉得中国向来如此啊，战狼看一看就好了，不要真的相信，谁信谁是愚蠢的韭菜。你本来就被当作韭菜对待了，你就放聪明一点，结果还不自知，不知道自己是真正的韭菜。当然我最后希望在以色列这些中国留学生啊，他们能够安然无恙。那最后呢，我们看另外一个事情啊，是中共的官媒光明网它的一篇报道，说成都当地政府准备出台一个新规，所有的地产项目的名字不能随便的起，比如说叫皇庭、中央、国际，这些小区的名字不能再叫了。据说成都市的住建局起草了一个名称批准管理办法，结果底下的留言啊，真的是很有意思。有一个人说，你们住在真正的皇庭王府，我就叫个名字都不可以吗？还有一个人很聪明，既然不能叫这个名字，那我们就反映真实的名字，比如说牛马小区、耗材小区、韭菜小区。其实相对应的就是奋斗小区、红利小区、幸福小区啊，都叫这种名字。甚至还有人开玩笑说叫感恩小区啊，感谢共产党的恩情。看来还是有很多中国人了解中国的国情，知道他们是耗材、是韭菜，是给共产党当权者做牛做马的。中国这种体制呢，它是一种隐藏的独裁体制，它用人大代表制度、政协委员制度，还有就是什么，还有各种各样的为人民服务的宣传，把它包装成一个人民当他做主的国家，但实际上它的骨子里跟帝王专制没有任何的不同。最后我们再看一个特别有意思的消息，中国最新出版的一本著作叫做《崇祯勤政的亡国君》，10月16号这本书遭到全部下架。这本书是明史专家北师大的教授陈同武写的，还曾经担任中央民族大学历史系的系主任和民族史研究所所长。他在今年5月份去世，这本书应该算是他的遗作了。他在文革时期还写过文章批判孔子，说他是奴隶主贵族的反动教育家，是没落奴隶主阶级的卫道士。现在好了，他的遗作还被全网下架。从他的身上就可以看到，中国的知识分子一直都是被共产党当权者玩弄的对象，翻手为云，覆手为雨。为了避免被文革批斗，疯狂的舔共，结果他到死都没有躲过被查封的命运。他过去出了这么多的明史都没问题，为什么这本书有问题呢？因为他讲的人是崇祯帝，他的书名叫做《勤政的亡国君》。中国查封这些书籍的理由往往都是自我审查。这本书的这个出版方发布了下架通知函，说是因为印制问题
全部下架召回，而且通知各大网站、书店和民营经销商。问题是这书都已经摆到书架上了，怎么会出现严重的印制问题呢？肯定就是内容问题嘛。我想这本书出版的时候，那个审查人员没有把好关，那可能犯了政治错误，或者是那个人就诚心的就把这本书就通过了，可能他们内心深处也对习近平有不满，但是这本书出版之后可能会被某些爱习近平的人举报，或者是上级官员看到了，所以就赶快紧急叫停，所有书店全部下架。很多人就开始影射今天的习近平，比如说我们看到有人在网上就讲到了，说昏招连连步步错，越是勤政越亡国。明史题材的作品当中，陈同吾教授的崇祯勤政的亡国君精彩而深刻。亡国之君有无数种，崇祯皇帝是最另类的一个。崇祯皇帝虽有中兴之志，力图往狂澜于既倒，但他志大才疏，缺乏深远的目光、开阔的视野、高度的智慧、坚强的意志、雄伟的气魄和高超的治国能力，未能深刻地认识到明末社会危机的根源所在，找到挽救危局的办法，始终未能制定一个明确具体的治国方略。他的治国理政，这个词儿啊，这不是习近平的著作吗？说他的治国理政缺乏长远的战略规划，只能是头痛医头，脚痛医脚，左右摇摆，举棋不定。这太像习近平了，对吧？他说刚愎自用而又多疑善变，急功近利而又优柔寡断，虚荣心强而又缺乏担当精神，专横残暴而又刻薄寡恩的性格特点，往往导致其对军国大事的决策失误、错置失当。他目光短浅，没有意识到阶级矛盾是当时主要的社会矛盾，采取有力的措施加以缓解，而是课于理财，竭泽而渔，导致其进一步激化，使农民起义的烈火越烧越旺。他不辨中间，只凭个人的好恶取舍人才，屡逐直臣，滥杀良将，重用奸佞之臣与宦官，致使局势越搞越糟。他不辨是非，亲自介入门户之争，致使党争持续不断，分散削弱了统治阶级自身的力量。他极为虚荣，只顾自己的颜面和尊严，缺乏担当精神，患得患失，屡屡错失延缓败亡的时机。所有这些重大的决策失误、治错失当，最终酿成了历史的悲剧，导致明王朝的灭亡。最终他以有别于古来以酒、以色、以暴虐、以奢侈、以穷兵黩武而亡国的另一类亡国之君的形象定格于史册之中。我之前把习近平和王莽做过一个比较，未来有机会再跟崇祯帝做一番比较，我相信能够找到不少共通之处。好，感谢收看这期的公子视频，欢迎大家点击订阅这个频道。如果大家喜欢这个节目，也欢迎大家加入会员来收看我的会员专属影片。谢谢大家，我们下期节目再见。